最近，郑伊健主演的《黄金兄弟》正在热映中。该片虽然口碑一般，但是票房表现相当惊艳，累计票房已破2.3亿，成为郑伊健近年来最卖座的电影作品之一。郑伊健是备受内地观众喜爱的香港男星，早年间主演了《古惑仔》《蜀山传》《中华英雄》等经典港片，凭借帅气的外表和精湛的演技，俘获了不少粉丝的芳心，曾人气爆表，红极一时。随着香港电影的没落，郑伊健的影响力也有所下滑，近年来不少作品都遭遇了票房滑铁卢，当然亏得最惨的莫于过《权力扣杀》。《权力扣杀》是一部运动题材电影，由郭子健、黄志亨联合执导，郑伊健、何超仪、郑中基、谢君豪、梁汉文等人主演。在这部电影中，郑伊健首次扮丑，造型比较邋遢，而且还苦练羽毛球技术，就连世界冠军鲍春来都夸奖道：“没想到能打这么好。”可惜这部群星汇集的电影上映后遭遇了票房口碑双扑街，最终票房止步78万。如此寒酸的票房成绩，不仅无法收回制作成本，恐怕连演员的片酬都不够，创下郑伊健近几年票房最烂纪录，算是他输得最惨一次。除了崩盘的口碑，《权力扣杀》的口碑完全能用一塌糊涂四个字来形容，豆瓣评分仅4.8分，差评率高达 58%， 全片过度滥用商业元素，台词和画面严重断层，故事和节奏一团乱麻，实在烂得彻底。对于《权力扣杀》这电影，广大网友纷纷调侃吐槽道：创意尚可，但制作略显粗糙了，而且缺乏演技派，还是撑不起来整部戏，靠以前的老套路行不通了，完全可以说烂出了新高度。港片看来真的没落了。你喜欢郑伊健吗？你最喜欢他哪部电影？欢迎留言讨论。